鼓起恁的头，永远的门啊，恁也着鼓起。阳光的王不入，迄个阳光的王是一锤，万军的耶和华，伊是阳光的王。这是咱参加来吟圣诗第52首，阳光归伫圣杯上帝。圣诗52首，阳光归伫圣杯上帝，阳光归圣囝上帝，阳光归圣神上帝，阳光归三位一体，阳光。阳光上帝，阳光主教万万岁，请咱大家起立吟传首。圣经最难的信仰课本，使徒圣经，我信上帝，全能的创造天地主宰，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者，咱的主，伊对圣神交代，对在世路玛利亚出世，伊本就被到人来受苦，经受的死埋葬得离苦，第三日对世人中国啊，上天打圣全能的上帝。你面对面来信看我来信啊，我信圣神，我信神，共同的教会，宣告的相通，最下面要给过我天外的光明。阿门。请坐。这是咱参加来启应文第30篇，圣诗后壁面。启应文第30篇。地位减无得救，伊伫路边关地的顶面，伫城门边，伫城门口。贱人啊，我叫你。讲德的人啊，你着袂晓得通达的你。恁着听，因为我要讲极好的事。伫耶和华造化的起头，对永远对极起头，袂有世界的大先，我已经受设立。大山袂定着小山袂有的大先，已经生我。伊建立这个天，设圆环伫亲恩的顶面。甲海行着界限，予水无搬过伊的命令。迄时我伫遐做师傅头，日日互伊欢喜，常常伫伊的面前快乐。恁遮的囝，打着听听我，因为即首我的道路的就有福气。听听我日日伫我的门口在等。
找着我的，就找着活命。得罪我的是害家己的性命。圣诗第246首，上帝疼痛赢过一切。上帝疼痛赢过一切，天顶欢喜降落地。求你点阮微微心内，显出你极大仁爱。求主，你是慈悲怜悯，你的疼无限纯真，将你救恩即时降临，进入阮惊吓的心。即时请咱三甲起立，吟全首。哈利路亚，荣光归你圣父上帝，因为阮知你是创造宇宙万物的主宰，也是创造阮的主。哈利路亚，荣光归你圣子耶稣，因为你是救阮脱离黑暗、进入光明的主。哈利路亚，荣光归你圣神的保惠师，因为阮知你是随时踮伫阮的心内，甲阮三角同行的。我们将一切恶乐荣耀拢归你三位一体上帝。也要向三位一体上帝开喙祈祷甲感谢，愿一切荣光拢归你爸、囝、圣神，直到万代。感谢天父上帝疼阮遐尼啊大，
因为你将你的独生的圣囝为着阮的罪，钉死伫十字架顶，用伊的宝血洗阮清气，互阮会当有福分，诚做是你的囝儿女，也对罪恶的中间赎回阮。祈求圣神常常用你的听来感动阮的心，因为阮深深知，现在的阮无过是为着阮家己来活，乃是要有主耶稣基督的性命伫阮的中间，因为阮是神造的人。祈求圣神会当帮助着阮，搁甲我靠你，照着圣神的引带，常常互阮的心内有平安。虽然阮的生活中间有侪侪试探，祈求圣神扶持我。也坚固阮的脚步，拢行伫上帝所欢喜为阮命定的天路。也伫逐款的危险的中间，保守着阮；伫逐款的苦难中间，常赐互阮有够也的勇气，甲着平安。感谢你今仔日引带着张师创牧师来到伫阮的中间，恳求圣神即时甲伊同在，感动伊的心，经过伊的嘴所讲出来的话，互阮每一个你的囝儿女拢得到帮助。提醒着阮，无论是阮的教会，也是阮每一个人的性命，无搁因为一届的得救就骄傲，而是常常反省家己，借着圣神的帮助，互阮的性命得到更新，活出新的见证。就亲像早前当扫罗伊的性命拄着主耶稣的情感的时，伊就得到换新，活出一个水搁好的款式。恭敬将今仔日一切敬拜拢交托伫你的手中，也愿一切现做旁方的一切，愿你赐福。阮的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。